刚刚传来爆炸性消息，美国最害怕的中国公司是哪家呢？万万没有想到，美国最害怕的中国公司竟然不是华为，也不是大疆，而是这家看似平平无奇，实际上牢牢掌握全球命脉的神秘公司。只要他们的产品出口海外，占领了全球市场，美国投资的上万亿医疗产业就可能要停摆了。昂贵的医疗器械将会成为一堆废铁。你还别不信，因为它拥有全球目前最先进的医疗资源。那到底是谁呢？它就是我们中国女企业家李丽娟的公司。经过长达8年的研究，以一己之力开创中国代泡茶的新养生方式，并牢牢霸居茶叶行业榜首。现在他为了回馈全国人民，决定自掏2000万补贴，降至从未有过的价格。活动仅此一天，每人限领1单。接下来让我们看看他是怎么说的，大家听听他怎么说。大家好，我是代泡茶的创始人李丽娟。这款胖大海罗汉果菊花茶是我们研发团队历经450天的不懈努力调配出来的，它特别适合糖尿病人长期去喝。这款罗汉果菊花茶简直就是身体的净化器，坚持每天喝2杯，1个星期以后，你就会发现不用忌口的感觉就是这么爽。不管你被糖尿病折磨了多少年，7天之后你就会后悔为什么没有早点遇到它。经过中国国家医学研究院的报道，糖尿病大多是身体塑料管道糖原过高堵塞了，而这款胖大海罗汉果菊花茶可以帮助身体清理血管垃圾，平衡血糖，降低血脂。血糖6以上你就每天泡1杯，血糖11以上你就每天喝2杯，连天7天，你的血管要多干净就有多干净。手麻脚痛，疲乏无力，没有精神，尿频尿急，不用四处求人，也不用民间偏方，更不需要忌口戒酒，不用受苦，也不用你花大价钱。现在通过本条视频下单的都是享有优惠的官方品，买回去以后有任何不满意的，你都可以随时退回来，不用您花1分钱。福利可不是天天都有的，赶上这次做活动这么划算，可千万别错过了。大家赶紧点开小黄车看看。